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欢迎您来到我的养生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很多中老年朋友反映了一个问题，早上起来喉咙里经常有浓痰。小颖也咨询了专业医师，如果没有咳嗽、嗓子痒、干呕、鼻塞这些问题，那么这不是慢性咽炎。接下来就要展开仔细讲讲，包括原因、怎么缓解、治疗以及预防。中医论痰因，第一，体质虚弱，中气不足。由于脾虚不运，可以使水湿停留，凝聚为痰。第二，脾胃薄弱，宿滞逗留，损伤脾胃，或自食生食、瓜果、重阳被伤，或因热病饮水过多、脾运不及等等，都可以使水湿停留，聚集为痰。还有滋食肥甘，胃中浊气郁蒸，尿湿成热，也可以化为痰浊。第三，外感失滞，或体弱屡患外感，肺气被伤，不能输精四部，通调水道下输膀胱，使水液停留，也可成痰。痰注于肺，肺气不利，痰涌气道而发，必致咳嗽痰多。中医认为，痰的产生主要与肺、脾两脏有关。脾主呼吸，调节宗气、元气的出入和升降。如肺失速降，就可出现咳喘、卧不平等症。如果湿邪侵犯人体，或思虑过度、劳倦及饮食不节，都可能伤脾，导致其失去运化功能，导致水湿内停结，变为痰湿。今天我们主要来说一说脾出现问题引起的。一、肉类、冷饮、海鲜、水果、酒、面食、辛辣吃得多，经过一整夜脾的运转，过多的湿食转化为痰浊。脾胃不好的人少吃一些容易生痰的食物。二、思虑过度，疲劳而伤脾。脾为生痰之源，运化不及，水湿内停，凝结成痰。每天晚上早点睡，床是用来躺着睡觉的，不是用来思考的。养脾的7个要点要牢记。其一，食物喜温燥，脾喜燥恶湿，喜温恶寒，因此养脾要食些温性或燥性的食物或中药。比如我们厨房里常用的各种香料多是温性偏燥的，因此亦具养脾之功，如紫蔻、砂仁、肉蔻、肉桂、丁香、花椒、大料、小茴香、木香、白芷、良姜、干姜等等。脾主土，故需食多得土气的食物，如地下长的地瓜、山药等。脾喜温恶凉，故需食温。脾色为黄，故需食黄色食物。小米色黄，最养脾土。脾得再缓，故需食甘味以缓脾之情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伸出你的发财小手，帮我点个赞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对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在这里真心感谢您了。其二，香味入脾，可行脾燥湿。香味入脾，香可行脾，香可燥湿，亦可让脾舒畅。炒香的食物多具养脾之功，如炒花生、炒瓜子等等。再者，米或面食烤成半焦半糊时，既有香味，亦可养脾。小时候我最喜欢吃锅边上烤成姜黄色的玉米饼子或馒头，大概小孩子天性知道此物健脾吧。推之，烤成金黄色的面包又焦又脆，此当属养脾之物。其三，勿过食生凉。小孩子从小就要注意勿过食生凉，包括不少瓜果、冷饮、凉水等，因为会伤损脾阳。而对小孩子来说，最好的零食是麦芽糖和锅巴。有人担心吃烤箱的食物会不会上火，我认为不能吃刚烤出来还烫着的，
可等凉至室温时再吃，即不会上火。脾虚之人又可坚持晨起和生姜红糖水，有助于温脾，并能生阳。其次，养脾的中药及汤方。脾为中土，为阳气所生之枢机，历代有不少养脾的中药及汤方。健脾燥湿有苍术，有平胃散；补脾化湿有茯苓，有四君子汤；行脾助运有草果，有行脾散；温脾祛寒有干姜，有理中汤；生脾益气有黄芪，有补中益气汤；养脾和中有人参，有桂枝人参汤，如此等等，皆是宣畅脾阳、调和中气之方药。附补中益气汤即用黄芪15克、白术10克、党参15克、当归6克、陈皮6克、柴胡5克、生麻5克、灸艾草5克，用水煎服，即可益气生阳，调补脾胃。脾主运化，若脾虚运化无力，常会吃什么拉什么，且面黄肌瘦，此时当重视养脾。脾喜甘淡而恶辛辣重浊，因此甘淡可养脾，脾气太虚千万不可吃香喝辣。养脾可用此方：茯苓、薏仁、芡实、山药各30克，陈皮10克，水煎服，日1剂。或上药烘干，共研细末，每次15克，日2次，冲入温热的米粥中服下。由于每一个的体质是有差异的，上述2个药方只是参考药方，不适合所有人使用。非专业人士如果使用，请在你当地专业的中医生指导下使用。其5，艾灸有温阳之功，最合于养脾之需。凡脾虚之人皆可艾灸脾经原穴太白。脾经主时为上午9点至11点，因此若能在这个时间内艾灸，效果更好。脾性生清而胃性降浊，二者为气机升降之枢机，故养脾之升要同时养胃之降，可配合针灸胃经合血足3里。不会针灸，可用南少林棍针代替针灸。其6，脾气通于口。脾和顺则口唇能纳五谷，脾有病则存色改变，或发黄或发暗，会影响消化吸收功能。另外面部诊断，脾应于鼻头，鼻头色黄，必属脾虚。按手掌诊断，手掌中间及大鱼际对应脾，若发暗，亦是脾虚之象。平时认真调理，自己注意观察这些部位的变化，可以直观地感受到脾阳充足的改变。其7，笑是给脾胃最好的礼物。笑是给脾胃最好的礼物。人愤怒、怨恨或焦虑时，为何脸样充血而发红？人悲伤、沮丧或忧郁时，胃就会变得苍白，胃液分泌不足，活动也减少。中医认为，不良情绪会影响肝的调节功能，进而会影响脾胃。而肝气犯胃，肝气成脾，说的就是肝气会影响到脾胃。可见，学会笑是给脾胃最好的礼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是小颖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